出发。今天中午喝了点酒，管家伯开车。现在我们到了秦湖绿洲了，这次主要来参加它一个活动。 射箭云运动管理中心社会发展部于方健先生，江苏省射箭运动协会会长丁兆光先生，欢迎您。各位领导，现在晚宴开始啊。让我们一起祈祷，预祝每位运动员用文明和智慧摘取最高尚的奖牌。看我们房车多少？我们现在离开秦湖绿洲。 连续几天都在下雨，今天正好出发的时候是个好天气。我们开车旅行，去看风景，放松心情，很开心。开车旅行，沿途风景多么美丽，多开心。有山有水有树林，我越看越美丽。我带你去看美丽风景。 去往连人港的路上，发现路边这边有很多人在卖水果，我们下去看一下，买点什么水果？偏好偏。这种梨子是什么梨？秋叶梨，这个这个。哪一种好一点？这苹果是新苹果嘛？现在新苹果。多重啊？9块5，9块5，9块5。现在有多重10块钱3斤，10块钱3斤，现在3斤吗？ 2斤8两。2斤8两。 2斤8两半，9块，你少9块钱吧，还有呢。9。这4个大了。9块，20、17、9块，26。这边。看桃花就在这里。哦，桃花就是现在这边属于盐城。对对。总共是20几块钱。26。26还可以吧？还行。嗯。走，出发。 好吃吧？慢点。可以。连续下雨3、4天，今天出发连人港，买了房车以后，基本上就是走国道，主要是把自己的行程慢下来，享受这种慢的生活。刚才那些是专门贩子，这些是。这人肯定是自个儿的，对对对。 现在离我们今天发现的这个营地驻车地还有2、3公里。现在太阳还没有落山，我们不想开车了。房车的好处就在这里啊，想停就停。OK， 我们到营地去看一下。这边还有一个桥，前面就到了铺林县了。前面转弯，对。 管家伯的这个头发都飞起来了，像个飞机。这个地方环境不错，对，可以的。800米后到达目的地。现在是下午5点多钟，我们也计划露营在这里了。房车的好处就是到什么地方都可以停车，主要这边有一个露营地，叫金沙湖露营岛。 然后对面就是可能就是叫金沙湖吧，我们的车辆就停在靠近附近的一个停车场。今天计划就露营在这里。
这边很多人都是带小孩到这里来。哇，这个湖边景色太美了。如果说这边开辟一个房车营地就好了。日落，湖边，这边也是一个露营地啊。住帐篷肯定没我们房车舒服，而且这边夜里肯定非常冷。虽然风景是好，我们现在是在这个帐篷区看一下，感觉这里的环境还是相当不错，非常好，环境非常好。这个湖边一排一排的水柳，这个是不是蘑菇啊？是的，但是这种蘑菇不知道有没有毒啊？沿着湖边的这个步道走，空气也非常好。这个湖里可不可以钓鱼啊？好像没看到。没看到是吧？应该，如果说可以钓鱼的话就好。你看远处还有人在跑步。这是部落。这是跑道。明天早晨我们就沿着这个散步也可以。放了一圈，回到我们的房车了。这边这个停车场是简易的停车场，整体上停在这边还应该可以，离公路稍微远一点。我们就是为了晚上休息的时候安静一点。后面就是树林，这边还有一大片的草坪。最远处那一块就是应该是市区了。最前面就是金沙湖，刚才我们已经沿着步道转了一圈，风景挺好。